不好意思，第一次离婚就迟到了。这是离婚协议，没问题就签了。好的。喂，算结束这场无聊的婚姻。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关管家，麻烦来一下。单身第一天有什么活动？聚会，有帅哥，一点马上到，等我。在这儿。哎，小心。盯着少奶奶，随时向我汇报。是，喂，少爷，少奶奶她。你总算出现了，这么久没见，我还以为你失踪了呢。都怪家里人，搞什么商业联姻。不过还好，已经顺利离婚了。把你的手拿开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一天不见，就敢背着我跟别的男人约会，老婆。你们？我不认识他。结婚证都领了，怎么能说不认识我呢？我们已经离婚了，到底想干嘛？离婚协议还没签，你现在还是我老婆。少爷，这是少奶奶的东西。嗯，等等，这不是您喝醉那晚丢的吗？给我找到昨天那个女人。原来是你，你招惹了我，就别想逃了。